特别喜欢喝 Happy Water。对，你们能不能说点深沉的？感觉我天天不是喜欢吃这个，就是喜欢吃那个啊。那我知道这个。恋恋一直想尝试音乐剧，他想拍戏，他想演华妃。这是你告诉我的，我适合去演华妃。这几个爱吃的人我都想打。哎，我说不对吗？但是我说你喜欢喝什么？那是不一样。张梦过来。打我！你确定吗？哎呀，我快速的再反应反应啊！我正在向你步步逼近。我要阻止你的步伐，你给我打住！你想玩一个 emo 的乐队，你喜欢这种风格的音乐，对吗？好，那我现在又是我吗？我给你是丽丽说啥？那个可乐是不是轻浮一点？不对。Jessica，对不起了，人都是自私的，他只能打你了，我打很多了。我，大家都啊！哎，等一下，我要录一个。哎，那你这就让我有点不太好下手啊！不是，大仇已忘，来了，走你！哎呀，啊，我没打到中间，就那样。我有。哦，他不喜欢，换鞋子。换鞋子，他用只一个，就高的，高的。But there's only one style that she likes。对，像那个钻头那种的板砖。